因大喊非我不嫁的小青梅，却在我们婚礼现场选择了和前男友秦川一块逃婚。当看到她逃跑的义无反顾时，我待在原地手足无措。就在这时，暗恋我7年之久的金圈大小姐李木婉主动就场做了我的新娘。婚后3年，我们甜蜜又幸福。直到新年庙会活动上，李木婉创作的一首诗得了奖，朋友都起哄调侃她文采好。当我兴高采烈地帮李木婉拿奖品时，却意外听到工作人员和她的对话：“您这首藏头诗，星月晴川，看来您很爱您的爱人。”李木婉目光温柔：“是，我很爱他。”于是我打开了李木婉从不让我踏足的密室，里面是成千上万张秦川的照片，从少年时期一直到昨天，他全用日期标注排列。读完李木婉在照片上写下的心事，我才知道她嫁给我的唯一目的就是为秦川扫清一切障碍。我心死决定彻底放弃那所谓的爱情，于是穿上了曾为他脱下的赛车服。3日后的拉力赛，我精心策划了一场假死脱身，到时赛车冲下10000米悬崖，我将远走高飞。夜色浓稠，我站在半山民宿的大落地窗前，电话里是我以前的赛车经理人向前不可置信的惊呼声：“王林，你真打算出山了？没有骗我吧？你可是世界顶级赛车手，是我们飓风车队一直以来的神话呀！你就该在赛场上放光发热。”我淡然地嗯了一声。3天后的拉力赛，我会参加。罗磊兴奋坏了，兴冲冲和我聊着赛车改装的细节。就在这时，身后突然传来醉醺醺的疑问声：“换什么轱辘？老公，你是想换车吗？”心猛地一跳，我忙捂着手机，3两句结束了通话。老公，你有事吗？我电话刚收起来，李木婉已经走到了我身前，她习惯性地抱住我的腰，毛茸茸的脑袋在我脖梗处蹭来蹭去。我微微蹙眉，推开了她：“你喝醉幻听了，快去睡吧，不要没有老公陪。”我睡不着，我看向怀里撒娇的女人，心里一阵绞痛。结婚3年，李木婉对我细致入微，我们的甜蜜婚后日常常常冲上微博热搜。李木婉每次动情时，总会红着眼感谢我给她陪在我身边的机会。我以为这就是爱情最美的样子，可我错了。我把李木婉放到床上，刚想起身就被她扯住了衣领：“老公，你今天傍晚为什么偷偷回城？城里全是秦川要参加拉力赛的广告，我是怕你看了心情不好，才带你来红龙山度假的。”我撑着胳膊，努力和她保持距离。3天后的拉力赛就在红龙山的另一边举行。李木婉打着陪我来度假的名义，实际上是想去看秦川的比赛。她真以为我不知道？也是，自从李木婉点名她担心我玩赛车会受伤后，我就脱下了赛车服。这3年来，我在她身边悠闲地做着富贵闲人，从不多打听外界的事。可能在李木婉眼中，现在的我就是个废物。回想当初，我因为李木婉的一句担心，毅然脱下了赛车服。我以为她是为我的安全考虑，如今看来，她不过是怕我在赛场上抢了秦川的风头。毕竟秦川一直是我的手下败将。老公，怎么不说话？你是又动了赛车的心思吗？我回神看她，李木婉正眼神清明地看着我，哪有半分酒醉的模样。我直视她的眼睛，否认道：“没有，你那么爱我，我怎么舍得让你伤心？”李木婉闻言，眉眼弯弯道：“我就知道老公最爱我。至3天后就是元宵节，那天等我忙完，晚上带你飞瑞士滑雪，你不是一直念叨着想去吗？”我低低应了一声，眼睛却望向窗外远方。3天后，瑞士滑雪场只有你，我会远走天涯。喝过酒的李木婉十分粘人，洗漱上床后就开始对我动手动脚，温热滑腻的小腿在我身上不停摩擦撩拨，我心里一阵抗拒。如果放在以前，每当这时我早被挑逗得心猿意马，和他共赴爱河了。可此时，我用力推开他，起身下了床。李木婉目光惊讶：“老公，怎么了？”我这才惊觉自己刚刚太过应激反常，没事，嗓子有点干，我去客厅喝水。我披上睡袍，疾步离开了卧室房门关上前，我清晰看到了李木婉那双冷漠的眼。我打开客厅窗户，呼吸着外面的冷空气，压下心里那股躁意。手机在桌上震动，我走过去才发现是李木婉的手机。平时夜里休息时，她总会把手机关机放在客厅，我当时还以为她习惯好，怕吵到我休息，现在看来，她是怕我发现秦川给她发的暧昧短信。屏幕滚动的消息，我看了大概。李木婉为了拉力赛秦川能提高夺冠的机会，送了他一辆用顶级材料改装过的全碳阿斯顿马丁。我垂眸苦笑，对秦川3000万的车，他说送就送；30万的西服，他说定就定。可对我3000块的领带，我至今没收到。我拿起自己的手机，坐到沙发上，点燃一根烟后，才点开微信好友申请页面。秦川每隔一段时间就会申请加我好友，可我每次都视而不见。今天我突然心血来潮，想翻翻他的动态虐虐自己，加上后我直接打开了他朋友圈。果然，他朋友圈里除了分享豪宅豪车，其余都是有关李木婉的。我依次点开，终于明白为什么李木婉每周都会出差几天，原来是带着秦川天南海北的游玩打卡了。刚想退出秦川的朋友圈，却无意点开了他分享豪宅的那条文案，最后写着：“谢谢李小姐的礼物，这栋巴洛克风格的别墅我很喜欢。”我好奇地点来照片，看到别墅细节后猛地僵住，瞪大了双眼。这别墅是我小时候的家，只是别墅被重新装修过，我一时间没看出来。我曾在那里生活了10年，后来我家公司金融危机，我妈只能含泪卖了那栋别墅，想着资金回笼后再买回。可我妈意外车祸重伤，去世前还嘱咐我一定要把别墅买回来，那是我外祖父母留给她的唯一礼物。等我家公司度过危机后，想买回别墅，却被中介告知那栋别墅早就被有钱大佬收纳囊中了。我想尽办法去联系那神秘大佬，愿意用任何我拥有的东西交换别墅，可无疾而终。如今我竟以这种方式知道别墅幕后大佬的信息，真是可悲可笑。我没办法骗自己这只是个巧合，因为我知道李木婉和秦川都知道这栋别墅对我的意，他们就是故意的。心已经疼到麻发，我颤抖着扔掉已经燃尽的烟头，颓然地瘫在沙发上。天色微亮，我揉了揉酸痛的脖子，想打电话给向前，告诉他我今天会去提前勘察赛道。可我手机刚拿起，李木婉就朝我走了过来。早啊老公。她亲密地凑近我，红唇吻在我唇角，可下一秒她就拧起眉头，视线扫向茶几上散落的烟蒂。老
老公，你怎么又开始抽烟了？不是答应我戒烟了吗？李木婉嘟着嘴，略带抱怨的拿起烟盒打算扔掉。我先他一步抢过，没什么，烟瘾犯了。李木婉站在原地没动，审视的目光瞬间落到我身上，见我蹙眉，他才收敛态度，娇笑道：“我这不是怕你抽烟多了伤身吗？去洗漱吧，我带你去庙会玩。”李木婉把我领进了中式鬼屋题材的密室，她格外喜欢带我去鬼屋密室。我曾经问过她为什么，她回答：“你之前玩赛车，我以为刺激的活动你都会喜欢。”可当我明确告诉她我不喜欢鬼屋密室后，她依然我行我素。直到昨晚我才知道，原来喜欢去鬼屋密室的人是秦川。李木婉只是投其所好，走到一半时需要做单人任务，李木婉让我在安全屋里等她，她去找线索。安全屋灯光昏暗，我等了她快半个小时，她还没有回来，怕她出事，我打算去找她。结果我刚穿过一条长廊，就听到秦川刻意放低的声音：“李木婉宝贝，你这么光明正大的过来和我偷情，不怕王林发现？”我顿住脚步，顺着坏掉的窗户看了进去，雕花大床上，秦川穿着 NPC 服，正枕着胳膊躺着。李木婉衬衫半退，露出纯黑的蕾丝便内衣，银白的半球上赫然印着几枚暧昧的草莓印，气血翻涌，瞬间窜到大脑。我刚想发作，就听李木婉嘲笑道：“怕什么？那傻子还在那假安全屋里等着呢。”他应该没想到，如果半个小时没人进出，假安全屋的屋顶就会喷猪血。两人笑作一团，秦川更是翻身把他压在身下。那二货也没发现一直跟着你们吓唬他的是我吧？说着，两人就滚到了一起，衣服鞋子扔了一地。我全身恶寒的站在原地，脚底就跟生出根来似的，一步也挪不动，大脑在疯狂转动。我此刻终于明白为什么进鬼屋时，售票员给了李木婉一个暧昧无比的眼神了。为什么本来6个人才能开局的游戏，我们2个人就开局了？我强迫自己赶紧离开这个令人窒息的地方，可刚迈出几步，又听秦川喘着气说道：“我去飓风车队打听了，王林就是要参加这次的拉力赛。宝贝，你做得很好，知道用旅游这借口拦住他。我倒要看看他不能提起熟悉赛道，掷出路书，还怎么参赛？”我直接出了鬼屋，上了去拉力赛场的车。今天下午5点赛道就会封闭，所以今天是最后的试跑机会。到赛场后，向前忙拿着赛车服往我身上穿，全程100千米，你还有35分钟，领航员在车里等你，争分夺秒。我戴着手套边往改装好的迈凯伦车旁走，向前面追着我急切道。我目光坚定，足够了。坐进熟悉的驾驶位，我瞬间热泪盈眶，后悔又庆幸的复杂情感紧紧缠绕在我心间。我启动赛车，弹射起步，赛车如箭般飞出，飞驰电车间，和李木婉的过往一幕幕在我脑海里浮现。我一路急速甩尾漂移，领航员有条不紊地帮我记录路况。32分钟，赛车冲过终点，我以车头为中心，打转180度掉头，稳稳停在终点线后。老远就见到了异常兴奋的向前，可他还没来得及迎上前，李木婉就脸色沉重地走了过来。他一改往日温柔，狠厉地给了我一巴掌。王林，他说了一半就停了下来，怒气冲冲地看着我。我知道他想说什么，无非就是怕我有危险，怎么不听他的话？秦川最好成绩始终稳固保持在33分，可我不过是跑1圈就轻松超过他。秦川站在李木婉身侧，气焰高涨，嚣张霸道道：“王林，就你这破车，还想和我一决高下？”我舌头顶在肿痛的脸颊上，嗤笑道：“只有弱者才会靠装备。”之后的2天，李木婉公司也不去了，每天都缠在我身边给我洗脑。秦川也越来越暴躁，每天都会给我发一些讳言秽语。见我无动于衷，他便把和李木婉的暧昧照片发给我示威。李木婉知道我看着礼貌有教养，但骨子里却有混不吝的野心。比赛当天，他把门全部上了锁，张开双臂挡在我身边。王林，如果你今天非去不可，那我们只能离婚，我承受不起守寡的痛。看着口不对心的他，我已经不会痛了。我抢过钥匙开车直奔赛场。李木婉追到赛场时，我的赛车已经全油门过了第1个弯，向前在观众袭击的大喊：“王林，你个疯子，你他妈不要命了！这赛道你只跑过1次，你他妈不带领航员！”冲过来的李木婉刚好听到这声喊叫，脸色瞬间煞白如纸，心脏狂跳，不好的预感一点点被放大。王林，李木婉双手紧紧攥着护栏，死盯着屏幕上王林正在飞驰的车。他一眼就看出端倪，王林这种不要命的开法，他是真的。李木婉不断否认脑海里蹦出的想法，祈祷着王林平安归来。又一个急弯，我全速漂移过去后，成功和穷追不舍的秦川拉开距离。车子距视线盲区还有100米，我全速前进。我微微望向上空，勾唇一笑。随后所有视频监视器都在同一时间开始闪现雪花。等监视器恢复画面后，观众席上的众人齐齐倒吸冷气，随后发出尖锐爆鸣声。只见我驾驶的赛车直接冲破护栏，冲着万丈悬崖翻滚坠落下去。李木婉声嘶力竭地喊着王林的名字，眼眶里的泪水好像决堤了那般，疯癫地冲向赛道。王林！红龙山上混乱一片，而我已经登上了远航茫茫大海的工程船。这艘船的船长是我儿时的好兄弟罗磊。接到我的电话后，二话没说，直接安排我出海散心。望着茫茫大海，我心里的阴霾开始消散，有心情挺好啊。你金蝉脱壳，这计谋高啊。你那小妻子肯定想不到，她老公这会儿正在甲板上吹海风呢。罗磊端着咖啡倚在船舱上调侃我，我微微后仰，勾唇笑道：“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我可从来没有过妻子。或许王林的妻子是李木婉，可现在身为无名氏的我，可没有什么妻子。”罗磊在我旁边坐下，八卦地看着我，我听说他可找你找疯了，你真这么狠心离开他？见我面色平静，罗磊话锋一变，你早该这样，当初你被你那小青梅伤害时，我就劝过你别太相信女人，你非要一个猛子扎进去，现在好了，弄得身心俱伤，远走他乡，你家老头怎么办？想起我爸，我一阵内疚，我和他说了不用担心我，等李木婉疯癫那劲头过了，我会回家。罗磊闻言没再说什么，只坐在我身边，和我安静地享受这得来不易的悠闲时光。王林悠闲度日时，另一侧的李木婉已经找他找得快疯了。拉力赛被迫终止，李木婉登上停在一旁的备用赛车，一路急速开到王林出事的地方，心被攥成一团。李木婉泪流不止，直到这一刻，他才明白王林对自己有多重要。秦川见李木婉脸色惨白的从车上冲下来，
忙跑过去把他抱进怀里。宝贝，别过去，危险，放开我！李木婉早已红了眼，大脑里只有一个声音，就是冲过去。他要亲眼看到滚下山崖的车。现场已经乱作一团，秦川忙拦着李木婉往安全的地方带，已经报警，也找救援了。你现在过去也没用，听话，在一旁等，滚开！王林要是真的出事了，我要你给他陪葬！李木婉猛地推开秦川，声嘶力竭地嘶吼着。秦川不可置信地看着他，他们认识这么多年，李木婉对自己言听计从到，就算自己想要天上的星、海底的月，他都会想尽办法找来送给自己。她嫁给王林，也是为了帮自己看住他，把他拉下神坛。可现在，他竟然为了王林动手打自己，心口瞬间窝住了一口气，不上不下，堵得难受。秦川怨恨地望着山崖下，不断祈祷王林一定要死无全尸，尸骨无存。李木婉跪倒在护栏缺口处，望着深不见底地山崖，悲痛欲绝，伏在地上崩溃的嚎啕大哭。她的哭声惹得赶来救援的人都红了眼眶。李木婉的随身保镖更是冒着大不敬的罪责，强行拉起他。李总，我们去安全的地方等。李木婉已经听不进去任何人的任何话，脸上满是绝望之色，双手够着悬崖缺口的方向，几近崩溃。保镖心有不忍，但怕李木婉这样会伤了身体，只好手做刀，砍在了李木婉侧后脊处。李木婉好像进入了一场无休无止的梦呓中，紧惊醒后，猛地坐了起来。王林，保镖恭敬地站在他病床边上，小心开口道：“姑爷还没找到，但住嘴！王林一定平安无事。”李木婉猛地推开保镖，摇晃着下床。王林最喜欢我在家里陪他，我要回家等他，这样他一回来就能看到我了。保镖拎着李木婉的鞋跟在身后，眼神哀戚地看着往日里张扬明媚的小姐。回到家后，李木婉不吃不喝地坐在沙发上，眼睛始终盯着大门的方向。距出事已经过了3天，他就这样死熬了3天，可始终没有传来好消息。管家只好喊来家庭医生给李木婉打营养针，不然他真的要熬不住了。又过了3天，终于有消息传了回来。李木婉心脏瞬间提起，猛地站起，又狠狠摔回沙发，眼神期待又畏怯。传消息的人不敢直视他的眼睛，硬着头皮说道：“我们只找到车的残骸和一具没了任何检测意义的烧焦骨架。”那天去李家别墅传消息的人被李木婉吩咐保镖打了出去。尽管已经如此，可他就是不信王林已经死了。秦川得到消息后，十分高兴地来找李木婉：“宝贝，王林现在死了，但很多黑粉开始翻我，抢了他小青梅的旧账，你帮我把热度降下去好不好？我什么都能满足你。”看着猥琐兴奋的秦川，李木婉这几天心口窝着的那口气瞬间达到了极致。他抡起桌上的水晶烟灰缸，对着秦川脑袋砸了下去。秦川，我要让你身败名裂！李木婉把所有怒火都发到了秦川身上，把所有过错也都归到了他身上。庄莹作为热搜里的另一位主要人物，第一次出面发声：“我和秦川已经离婚。”庄莹的官宣，李木婉的打压，秦川瞬间成为众矢之的。往日里他作为作福的照片和视频被大家一一翻出，最终秦川被车队踢了出去，还赔了车队1个亿的名誉损失费，只能躲到国外不敢回国。秦川事件告一段落后之后，李木婉又开始变得死气沉沉。他扔下了公王，每天都是木然地坐在沙发上，静静地望着门口，眼底一片死寂。爸，李木婉的消极态度已经开始影响公王运转后，李父开始坐不住了。他先是去了李木婉的别墅和他讲大道，后又请来了公王高层去别墅哭诉，都无果后，只能硬着头皮请来了王林的父亲。见到王父后，呆滞的李木婉终于有点反应，他连滚带爬地朝王父而去，跪在王父面前绝望忏悔：“爸，您一定知道王林去哪里了，对不对？我不信他会死。”王父居高临下的看着这个自己一直都不喜欢的儿媳，内心复杂又庆幸。复杂的是，他既然这么爱自己儿子，为什么从前哪年还要这样对他？庆幸的是，不管他现在有多后悔，至少儿子已经彻底放下了。王父对李木婉没什么好说的，直接把王林特意留下的信给他。李木婉颤抖着接过，却没有打开的勇气，只是轻声问道：“爸，王林是不是没有死？”他眼神倔强又破碎。王父转身朝外走，冷声道：“不管如何，你和小年缘分已尽，别再强求，也别再执着了。”这模棱两可的回答让李木婉精神大振，却又异常绝望。他把王林的信捂在心口窝，又开始默默流泪。在海上漂了1个月，心境开始变得开阔起来。我第一次切身实际地感受到沧海一粟这个词的真正含义。从前经历过的那些好的坏的，和这茫茫大海相比，好像也没什么大不了了。我每天不是冥思，就是看书。1个月下来，我感觉自己精神异常，开始考虑下半生是不是就在这大海上度过算了。你别想这有的没的，放松一段时间就算了。今世还有父亲等着你回家，你真想当个不孝子啊？看出我的想法，罗磊赶紧打断我的思路。我挑了挑眉头，淡淡道：“想也不让，你这么霸道，怪不得单身到今天。”罗磊气坏了，第2天船靠岸买补给时，他一脚就给我踢上了岸。赶紧滚蛋！海对面那家酒店有人等你。罗磊把一个装着我行李的破帆布包扔到我身上，我接住，刚想回呛他几句，罗磊已经吩咐船长开船走了。我叹气，无奈地朝着船上的他挥了挥手。这段时间谢了，兄弟。罗磊把我扔在了港城渡口，我顺着马路去到对面酒店，一进门就见了我父亲。爸，您怎么在这？我有些激动地朝我爸走过去。我爸上下打量我好几遍，见我没事才感叹道：“我担心你，你这小子1个月都没和我联系，我只能联系罗磊找过来看你了。”我有点内疚，刚想开口说些什么，就见一位熟人从酒店侧窗走过。用爸给你把人拦住吗？我也看到了那人，蹙着剑眉说道：“我和那人视线已经对上，知道躲不过了，
摇头道：“不用了，爸。”我爸闻言站了起来，拍了拍我肩膀道：“见你没事吧，就放心了。爸还有事先走了，你小子玩够了，早点回家。”和庄莹错身而过时，庄莹顿住脚，恭敬地喊了我爸一声叔叔。只可惜我爸还在意他当年婚礼逃婚的事，目不斜视地离开了酒店。庄莹呆在原地，眼神里难掩落寞。幼时我和庄莹常在一起玩耍，她就跟我爸妈亲生的女儿似的，一周有3、4天都要赖在我家借宿，不愿回家。我们父母常常开我俩玩笑，这俩孩子关系这么好，长大不结婚难收场啊。我幼时不懂，长大后自然就把父母的戏言听进了心里，把庄莹当未婚妻那样对待。我们从没点破这层关系，我一直以为我们心有灵犀，领证结婚是迟早的事。可庄莹逃婚后，我才明白，她对我只是朋友之上，恋人不满。她口中说的非我不嫁，也只是受父母戏言影响，一时脑热的狂热言论吧。王林，我就知道你不会那么轻易死。11，我愣神时，庄莹已经走到了我身边。我回神看她，眼带笑意的示意她坐下。不好奇我为什么能找到你吗？我端起桌子上的柠檬茶往空杯子里倒，把柠檬茶递给她时，我才回答道：我们可是自幼相识。你见我爸对我坠落山崖的新闻没什么反应，肯定就猜到我假死脱身了。见我爸行动，你顺着他的行动路线就找到我了。我勾着唇角笑，我猜的对不对？我太坦诚的眼神令李木婉开始躲闪，他侧过脸时，我清晰看到了他眼睛里掉下的眼泪。对，庄莹深呼吸，压下泪意后，才再次看向我。这个世界上没有人比你更了解我。我不置可否，但还是说道：或许从前是，但3年前就不是了。话点到为止，但其中意思大家都心知肚明。庄莹颓然地垂下头。这3年，我时常在后悔，如果当时的我不那么冲动和秦川走，那我们现在是不是就会有个很好的未来？我们会很相爱，还会有个聪明漂亮的宝宝。这世上没有如果。庄莹，我们早就结束了。我很平静地打断了他的畅想。庄莹抬眸，神色凄然。王林，你还是不能原谅我吗？我和秦川已经离婚了，他也得到该有的报应了。你和李木婉不是也没有以后了吗？那为什么不试着给我一次机会？这次我没打断他，而是把视线转向窗外风一般冲向我这边的李木婉。既然你了解我，就知道我这个人从不会拘泥于过去。我转过头看向庄莹，我们早就连朋友都不是了，不是吗？庄莹张嘴还想说些什么，可是嗓子发紧，半天都没说出半个字来。庄莹，我还有别的事需要解决，你该离开了。我放下柠檬茶的钱，拢紧身上外套朝酒店外去。庄莹望着我毫不留恋的背影，眼角最终滑下了一滴泪。12，今天下船没有看黄历，要知道会遇到1个2个这么让我糟心的人，我一定不会听罗磊那个混蛋的话，起床晒晒太阳，下船沾沾地气。可令我没想到的是，李木婉在见到我后，没有哭喊，没有质问，好像连走到我身边的力气都消失了。我也没有走向他，而是站在他面前50米处和他对望。他脸上的表情是我从没见过，怎么形容呢？悲戚、难过、悔恨，还有欣喜。我不知道放在从前，看到这样的他，我会有怎样的心情？或许会走过去揉揉他柔软的头发，问一句宝贝怎么了？又或许会张开双手等他主动入怀。可现在我已经能做到心如止水。沉默良久后，一辆改装了重低音音箱的摩托车由远处开来，悲伤又快节奏的流行歌曲响彻整条街。我视线不自觉被那辆拉风的摩托车转移走，看着车上的鬼火少年，没忍住笑出了声。再回神，李木婉已经走到了我面前，他小心翼翼拽住我的衣角。王林，我垂眸看他，轻声答应。王林，你还好吗？我被他没头脑的一句话逗笑，拂开他的手。你不是看到了吗？我很好。看着自己空荡荡的手，李木婉脸眸轻声道：王林，你既然已经选择假死脱身了，那前尘往事我们都不再提了好吗？我不问，你也不用说，我们重新开始。他边说边流泪，却始终不敢抬眸看我。李木婉，你也说了，我是假死脱身。我轻笑，虽然失败，还是被你找到了，可其中深意你真的不懂吗？再说，我们这3年婚姻生活根本就不算合法，我们没领证，早就该交鞋归正了。您好，请问我能和您合张影吗？我从网上刷到过您的甜蜜婚姻日常，很喜欢您。我话音刚落，一位操着一口港城口音的小姑娘就跑向了我。我视线扫过面容沧桑的李木婉，笑着接过小姑娘的手机。当然，拍完照后，小姑娘对我连连道谢。我真的很喜欢您和您的妻子，好甜好配啊。李木婉姐姐没有陪您一起来吗？我微微一怔，没有，她很忙。相互道别后，我才看向李木婉，好言劝道：从前的你多漂亮多木啊，和你站在一起时，所有人的视线都会跟着转，可是你看现在，你就站在我身边，也没被人认出来。李木婉，回京市吧，好好生活。13，那天我没有说到别的话，因为我不想再遇到他，也做好了把公王和老爸都带到港城的计划。选好临时落脚点后，我在港城住了下来，一住3个月。春暖花又开，期间除了我爸，没人再来打扰我的生活。逛遍港城大街小巷，体验遍港城文化后，我开始给公王选新址。本来是很平常的一件事，但没想到会在这期间遇到那么多有意思的人和事。不是今天商业楼的房东告诉我房租要涨价，就是明天摆摊的老板和我讲小道消息。老板说，你要租赁的那栋大楼地理位置不好，风水也不好，在此之前已经有3家公王倒闭了。我无奈又觉得挺有意思。和李木婉在一起那3年，我过的生活好像与世隔绝一般，每天除了围着李木婉转，就是围着厨房转。如今经历了这么多有烟火气的事，更加觉得那3年就那么浪费掉，真是可惜。我爸听我说完这些事后，直接一锤定音，拍地皮，咱们自己盖楼，
距投标还有1年时间，企划按我不对口，盖楼也不是一朝一夕能完成的事。我又开始闲了下来，每天弄花式草。这天罗磊给我分享了一条外网视频，我点进去一看，是李木婉参加酒宴的录影。视频里的李木婉恢复了往日生机，变得更加容光焕发，美丽迷人了。围在她身边的人犹如过江之鲫。我发消息给罗磊，你给我发这个干嘛？他的事我不感兴趣，这只是前菜，重点是这个。罗磊回完这一句，又给我发了个视频过来，这次是李木婉的采访片段。记者问他，李总，看您无名指上还戴着素圈戒指，可据我所知，几个月前您的丈夫在一场比赛中丧生了，您是还没有放下吗？这记者问题犀利，围在旁边的人刚想上来打圆场，就见李木婉笑着拦住那人，对记者说道，我的丈夫没有死，我的意思是他一直活在我心里，我会一直等他回来。李木婉说这话时，眼睛始终紧盯着摄像机，眼神真挚又执拗。14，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我看完后微微蹙眉，把手机摔在了一边。李木婉手上的那枚戒指，我怎么会不认识？我也有一枚同样的男款，只不过早就被我丢在了鬼屋外的垃圾桶里。当初她临时做了我的新娘，婚礼当天省略了交换戒指的环节。婚礼结束后，我专门定制了这对戒指送她。时光匆匆，又过了3个月。这天，我正在给港城买的新房子装修，李木婉悄无声息地出现在了我身后。我看到她时，她应该已经来了很久，就那样安静地看着我。见我看到她了，便笑着把一个锦带递给我，带着几分低声下气，王林，这个送你。我扫了一眼，这是什么？李木婉有些期待地看着我，你拆开看看。我拿过锦带拆开，捏着一把钥匙问道，钥匙？你一直想买回的那栋别墅？我有些惊讶，仔细端详起这把钥匙，和我印象中的不一样了，也是重新装修过了。我收起钥匙，拿过手机给他转账，那栋别墅的市场价现在是3000万，我转给你了，查收一下。不用，李木婉焦急地走近我，眼眶都急得红了一圈。我后退，伸出手示意他停下脚步。李木婉猛地顿住脚步，受伤地看着我，我眼见着他眼睛的泪水越蓄越多，到最后不断流下来。我微微叹气道，你的心意我收下了，但我们之间还是算清楚比较好，你说呢？李木婉在我面前大哭了一场，最终主动转身离开了。拒绝的话不用直白说出口，今天他来，我明白他是什么意思。今天我虽然没有把拒绝的话说破，但他也清楚我的意思，所以真正的再见是不用说出口的，彼此淡忘江湖是最好的结果。